近日，北京京剧院联手北京市梅兰芳艺术基金会、中国戏曲学院梅兰芳艺术研究中心等单位，在京举办了梅葆玖的京剧贡献高端论坛。与会的各位艺术家、评论家等专家学者对梅葆玖在京剧艺术传承、传播创新和人才培养方面做出的贡献进行了多维度理论性的总结和论述。本次论坛共分为四个板块，分别是梅葆玖对梅派艺术的坚守、梅葆玖的演唱特点及对梅派的发展、梅派的影响，以及梅氏两代对京剧的传播、大唐贵妃与开放的艺术观。今天我们举行梅葆玖的艺术贡献这样一个主题论坛，来探讨这些问题。我想对于我们去探寻今天京剧艺术的传承发展当中所面临的困难，去找到我们的方向和方法是十分重要的。为纪念梅葆玖先生逝世一周年，梅兰芳纪念馆与泰州市梅兰芳纪念馆隆重推出梅葆玖先生纪念展。展览分图片与实物两部分，近百幅图片概括性地展现梅葆玖先生一生所做出的贡献和成就。实物部分有梅葆玖先生与马金凤演出穆桂英挂帅的戏服、大唐贵妃的戏服，这都是梅葆玖先生代表性剧目。梅葆玖先生如同其父梅兰芳，爱好广泛，特别是新科技、新技术，这些不仅仅对其爱好、对其艺术传承发展，特别是艺术思想和观念都有重要影响。此次展览可以让广大观众别开生面，一睹其真。活动的另一项重要内容是举办梅葆玖先生学术研讨会，邀请著名的专家学者、评论家、梅派传人、梅氏宗亲等，就梅派艺术的传承发展、京剧之面向未来、优秀传统文化的弘扬等话题展开交流与对话。北京戏曲艺术职业学院举办了缅怀京剧表演艺术家梅葆玖先生刘亚新师生专场演出。刘亚新出生于梨园世家，是北京戏曲艺术职业学院京剧老师，于2011年9月拜在了梅葆玖、江凤山先生的门下。此后在北戏、在课堂，刘老师坚守在教学战线，为梅派艺术的传承辛勤耕耘播种，做出了可喜的成绩。在当晚的演出中，刘亚新为大家带来的是梅派名段《贵妃醉酒》和《白蛇传·祭塔》。这出祭塔我更要着重的说呢，是我们学校的一个教师工程，特意请我恩师梅葆玖先生来为我传承的这出戏。师父去年走了，现在可以说我是抢救了师父的这出祭塔。今天呢，也可以说是祭塔祭恩师。近日，一场别有特色的庄户剧团展演活动在山东省龙口市热闹开场。演出现场共有29家庄户剧团，荣获了2016年度龙口市优秀庄户剧团称号。山东省及烟台市的有关领导和部门还为2家新命名的庄户剧团及4家新挂牌的戏迷俱乐部进行了授牌。当天演出中，除了山东代表性的剧种吕剧之外，还有京剧、快板等内容丰富的节目。参加展演的全部都是来自庄户剧团的业余演员，他们怀着对戏曲的热爱，自发组织了戏迷俱乐部，并在社会人士热心的资助下，逐步发展成为能演大戏的庄户剧团。就我们这一个团的话，小戏、节制戏加起来，大概就是30多块。后期我们发展到演大戏。那么在农村演曲的时候，深受广大群众的欢迎。我们每一场演曲到一个村庄，最少不低于1000多个人。他们尽管目前能排起大戏，但是呢，作为我们分管这一项的工作，我们就觉得我们的担子很重。为什么很重呢？因为接下来他们该怎样走，光是排古装戏还是现代戏，这里头还牵扯的有好多好多的就目标不明确。那么我们就得加以引导，那么加以引导的同时呢，我们就请了一些专家来给我们指引方向也就产生了这一次的研讨会。为了更好地发展龙口地区的文艺事业，引导业余剧团良性生长，龙口市委宣传部和市文广新局还牵头开展了龙口市庄户剧团研讨会，邀请了山东省烟台市的相关领导、专业院团负责人及老艺术家等，为龙口市的基层文艺队伍发展指导方向和建议。
我们的工作职责就是分管群众文化，最基层的群众文化。那么这些年呢，我们一直在着力的抓的就是庄户剧团。在2012年、2013年，我们搞了首届的龙口市戏剧大赛。那在这次大赛上，我们共有15个镇街区嘛，15台大戏全部到位了，反响特别好，老百姓也特别拥护。那么鉴于这个情况呢，我们这几年对庄户剧团抓得非常的紧，而且从这个业务水平上，让他们多与专业剧团接轨。近年来，龙口市委宣传部和文广新局在引导扶持当地的业余戏剧团体方面做了大量卓有成效的工作，使得基层文艺队伍发展迅速。通过此次展演活动，既丰富了群众文化生活，也为龙口市的广大戏迷票友提供了一个展示和交流记忆的平台，为龙口市文艺事业的繁荣发展做出了积极贡献。日前，由中国戏曲学院杜鹏教授领衔主演的传统京剧《四进士》《石老安流》在北京长安大戏院隆重上演，吸引了不少观众前往观看。这两个剧目确实是马派的代表作，通过这两场演出，继续为广大的观众汇报我这几年学习马派的一个成果。杜鹏现为中国戏曲学院硕士研究生导师，自2011年拜在张学金先生门下后，潜心学习马派艺术。据杜鹏介绍，举办此次活动也是为了纪念恩师张学金先生。张学金先生是京剧马派的优秀传人，也是京剧艺术大师张君秋先生的长子，生前为北京京剧院国家一级演员。传统京剧《四进士》又称《结义联名》，是一出传统的经典剧目。该剧人物性格鲜明生动，表演上着重念白和做工，同时也留下了经典唱段。《石老安流》讲述的是发生在汉代的故事，是由《监九令》《道宗卷》《淮河影》等京剧传统剧目组成，通常只演出其中一段或者几段。此次杜鹏领衔演出的是全本的《石老安流》。本次演出除了杜鹏担当主演，中国戏曲学院京剧系主任舒同等人参演外，还邀请了当今京剧界张派艺术领军人物、北京京剧院一团团长王蓉蓉女士，以及北京京剧院优秀花脸演员陈俊杰、宋浩宇、刘明哲等优秀演员加盟参演。我们全体演职员大家都特别的敬佩崇拜学京老师，不光是要继承他舞台上的艺术，更重要的也是向他学习对待艺术的这种敬业精神。据杜鹏透露，这样的展演往后还会继续坚持，逐渐形成一个教学剧目展演的机制，为传承京剧马派艺术做出不懈努力。近日，在苏州市举办了中国评弹网创办17周年座谈会。座谈会上，与会的专家回顾了中国评弹网17年来获得的成绩，并且指出了现在工作中存在的不足，展望了今后的工作。成立于2000年的中国评弹网，坚持致力于评弹艺术的传承与传播，获得了广大评弹爱好者的认可。17年前互联网那个比较兴起的时候，我们有10个爱好者，他们倡议成立了一个中国评弹网，一些海外的、外地的，甚至一些高层的中央领导啊、什么教授啊，他们要了解我们的苏州的传统文化，了解苏州的评弹艺术，绝大部分都是通过中国评弹网上点去那个了解的。参加座谈会的艺术家在会后为群众举办了一场庆五一、杜佳节的惠民演出。北京京剧院1979年创排的《三打桃三春》，剧本出自著名剧作家吴祖光之手。这是一出喜剧，而且是一出打出来的喜剧。三打桃三春的分别是高怀德、高怀亮和郑子明。由于技不如人，打人的变成了被打的。三英战不过桃三春，可见他身上的功夫是如何的了得。青衣花旦兼刀马旦，这是一个颇具挑战性的角色。在30余年的流金岁月中，这出戏演出了400多场，并于1983年被拍成了彩色戏曲电影片。1985年、1988年走出国门，出访英国、澳大利亚，
得到了国外观众的高度评价，被誉为中国的驯汉记。三打桃三春讲述的是五代时期郑恩犯游时因偷瓜被看守瓜园的桃三春暴打，赵匡胤从中调停，让两人定下婚姻之约。若干年后，随着赵恩的把兄弟柴荣成为后周的国君，郑恩被封为北平王，赵匡胤旧事重提，派人迎接桃三春进京。郑恩畏惧桃三春，赵匡胤便出主意，让万里侯高怀德冒充响马拦截陶三春，杀杀他的气焰。谁料陶三春武艺过人，不仅打败了高怀德高怀亮，洞房之夜他硬是把郑恩揍得跪地求饶。郑恩从此不敢欺辱妻子，夫妻恩爱。高怀亮在存，陶三春在剧中是一个性格豪爽、武艺高强的卖瓜女，因此扮演陶三春的演员又要唱又要打，以武旦为主，兼具花旦、刀马旦的特点，要求演员文武兼备。当年王玉珍圆满地完成了这一挑战，三打陶三春也成为了她的代表作。2009年，三打陶三春荣获文化部优秀保留剧目大奖，可见其艺术魅力之隽永。明儿见。令人捧腹的剧情，火爆炽烈的打斗，敬请关注中国电影资料馆5月9日放映的京剧电影《三打桃三春》。